特斯拉执行长马斯克和中国外交部长秦刚两人友好握手，30号在北京会面。这也是马斯克时隔3年访问中国。当天，马斯克搭乘私人飞机抵达北京。马斯克来中国访问了，第一站是北京。秦刚会谈中，马斯克表示，特斯拉反对美中脱钩断链，表示要说这马斯克跟中国的感情很深啊，这已经是他第10次访华了。作为一个外资巨头啊，能够访华10次的也不多啊。要我说，如果不是过去3年的疫情啊，这马斯克马政委啊，早就来北京述职了。他也是忌惮中国的这个防疫政策啊，又是捅鼻子又是隔离的。你想想，马斯克这样的人，如果要是把他关到酒店里头隔离21天，然后呢每天给他捅鼻子，那我估计他得疯。所以啊，这马政委虽然一直心向北京啊，但是呢，生生等到了这个疫情防控措施结束之后，才来到了中国进行述职。他对这次访问呢非常重视啊。首先，他在这次访问之前的2个月，他妈就先到了中国访问了2个礼拜，在中国转了很多个城市，成都啊、武汉呐、广州啊。在武汉的时候参观宋庆龄博物馆，他妈对宋庆龄的经历啊非常敬佩啊。其次呢，他这次访问之前啊，他刚一下飞机就发了一个微博。你想想，马斯克那微博平时也不怎么发啊，他的微博说什么呢？中国的航天事业啊，远比大多数人想象的要超前。那一天正好是中国的神舟16号上天嘛，举国欢庆嘛，所以你想想，马斯克发这个微博那非常有讲究。他说的这句话肯定是讨中国网民喜欢，所以底下很多人都夸赞他，说马斯克中肯，是吧？同时呢，还有一点，他自从落地北京之后，他就不再发推特了。这已经好几天过去了，他一条推特没发呀。所以你看，知道马斯克多自觉啊！他知道在中国发推特是犯法的，翻墙也是犯法的，搞不好是寻衅滋事。虽然有关部门不好处理他，但毕竟也是知法犯法嘛。另外一个方面呢，那中国政府啊对马斯克确实也是礼遇有加呀。首先是他下飞机之后没几个小时，国务委员秦刚啊，外交部长就接见他。那你想想，马斯克其实又不是外交人员，你秦刚接见他，那这个礼遇啊，那是非常高的。其次呢，在1天之内又见了另外2个部长，这个工信部的部长啊，还有这个商务部的部长啊。你一般的外商哪有这个待遇啊？还有一点。你知道吗？马斯克在北京期间啊，就开着他自己特斯拉的车啊，在大街上大摇大摆的开啊，而且就直接开到部长接待他的那个部里头啊，那个大楼，他直接开到楼前。那你想想，这个待遇，你要知道，在2年之前，国内就通知所有的国家机关，啊，政府的事业单位，通通都不让这个特斯拉进了。我在央视那些同事啊，他们有的有特斯拉的，都办不了证了。为什么？就说特斯拉，你想想，你搜集这些证据那还得了，对不对？所以我觉得，这国内的有关部门对这个马斯克这次也多多少少有点掉以轻心呢。虽然这个马斯克访华啊，对中国的经济可能是有一些刺激作用，但毕竟这马斯克是来自于美国，你让他这个汽车特斯拉大摇大摆的开进工信部大楼，你万一要是泄露了国家机密，是不是？我觉得这也不太好啊。要说这个马斯克这次访华，大致他有3个目的啊。第一个，马斯克在建成了上海超级工厂之后啊，他一直想在中国建第2个超级工厂，因为上海的超级工厂应该说啊，对马斯克的帮助太大了。2022年，特斯拉在全球啊所有的工厂加起来产能一共是130万，其中1半来自于上海超级工厂。这上海超级工厂是马斯克在海外的第1家超级工厂。而且当时大家都知道，10个月的时间，从立项到第1辆汽车下线，中国政府给了他前所未有的便利条件吧。希望贵公司啊，能够成为中国开放的、深度的参与中美关系稳定发展的推进。所以马斯克对于中国啊，这个投资环境非常有好感。他当年上海特斯拉开始下线的时候，他高兴的手舞足蹈，对不对？所有中国人都看到了。那摩托3下线的时候，他跳起了脱衣舞。
斯克他对中国巨大的电动汽车的市场啊，他非常看重。另外一方面也看中了在中国非常好的投资环境。所以上海的超级工厂建成之后，他就想在中国建第二个，但是中国的发改委一直没有批，因为中国啊实际上有这么一个想法，让马斯克他们这个来啊，实际上是带动了整个这个新能源汽车产业链，但他并不希望让马斯克吃掉整个中国的新能源汽车的市场份额，所以中国是希望这个魏小李呀，这些包括比亚迪呀，这些自己的新能源汽车能发展起来，就既借鉴特斯拉的这个技术和这个产业链，同时要扶持自己的这个新能源汽车产业的政策，所以它的第二个超级工厂啊，在中国迟迟没有获批。那么在这种情况下，马斯克就有另外一个想法，就是你既然不批第二家超级工厂，能不能把上海超级工厂继续扩建？比如说把产能啊扩建到100万台、200万台，那也就相当于在中国又建了一家超级工厂嘛。这是他的第一个目的啊。第二个目的是马斯克啊，现在他的那个汽车驾驶软件就全自动驾驶软件，在美国在其他国家已经开始卖了，但是在中国呢一直不让他卖，因为马斯克的新能源汽车最核心的技术其实并不是那个电动汽车本身，而是它那个自动驾驶技术。马斯克的这个特斯拉，它的自动驾驶那个软件系统分为3个等级，第一个等级叫做辅助自动驾驶，第二个等级呢叫增强辅助自动驾驶，第3个等级就叫自动驾驶，也叫 FSD。这 FSD 呢，在美国呢，一套软件卖15000美元。这个马斯克非常看重，他说了啊，如果要是可以卖 FSD， 他的汽车可以零利润销售。那你想想，零利润销售也不得了啊！你一个软件你卖15000美元，你要知道过去丰田汽车行销全世界的时候，一辆汽车只挣1000美元呢。那你要是一个软件卖15000美元，它完全可以这个把汽车零利润销售，它甚至可以比成本价都低。但是这个带来一个什么好处？那你就把这个新能源汽车的价格门槛啊拉得比较高了。因为你卖的非常便宜，别人的后起的追赶者啊，如果要是不能把价格打到同样的程度的话，那基本上特斯拉那不就是胜券在握了吗？所以特斯拉未来的期望全球的产量一年能达到4200万台，所以这个 FSD 的销售对他来说至关重要。但是中国政府呢一直没有批准它 FSD 啊在中国销售，所以马斯克此行访华的说，第二个重要的使命就希望能够说服中国政府啊同意他在中国销售 FSD。第3个，他就想在上海建一个超级储能工厂。这超级储能工厂就是那个大家知道特斯拉有个超级储能电池吗？这超级储能电池有2个功能，第一个功能呢，在那个户外啊，他搞的那个储能电站。哎，你屋顶上你搞了太阳能电池板呢，旁边搞一个储能，给自己家里充电，发电的过程中还能给那个电网送电。另外一个就是特斯拉的很多快充电站也需要这种超级储能电池。那么这个呢，中国政府是比较欢迎的，因为中国也想加快自己啊这个超级储能电池技术的发展嘛。它这次主要有这3个目的啊。它到了中国之后啊，这几个部门分别接见它啊。第一个，工信部。工信部我估计他谈的主要就是关于 FSD 的，因为涉及到所谓的物联网嘛，对不对？但是这一点呢，我觉得中国政府不会轻易批准的。为什么？因为这里头最重要的，中国政府认为涉及到一个数据安全。马斯克啊，你要想搞自动驾驶，你就需要汽车来搜集道路信息。那汽车上前后左右好几个摄像头啊，这些摄像头拍下来之后，它这个软件系统里头啊，进行处理，模拟人的眼睛啊，来判断这个汽车躲避障碍物啊、拐弯应该怎么办。那这些数据本身呢，如果要是中国政府认为不可控的话，他就不会轻易批准你特斯拉在中国采集这些信息，包括你把这个信息放到你的整体的软件系统处理里面去处理这些信息。所以啊，这个难度啊，可能比马斯克想象的要大。第二个就是我说的储能电池这方面呢，这个问题不太大。他去商业部啊，商业部的部长啊，更多的是强调什么呢？中国要继续开放，要搞中国式现代化，要搞这种高质量的对外开放。那这个实际上是一种姿态，就是也其实向国外展示中国政府啊，要继续善待外商，因为马斯克是个代表嘛，啊，树立一个好的样板，让外商尽快回到已经封闭3年的中国。这是第二个方面。
第三个就是秦刚接见马斯克，我觉得这个值得解读，因为秦刚是外交部长，而马斯克呢，说实在的又不是美国政府的官员，那你说秦刚接见他是多多少少出人意料。我觉得这里头可能有2个因素啊。第一个因素，马斯克此行来华的时候啊，他在来华之前就想能见到中国的总理啊，这个李强，因为李强跟他的私人关系不错啊。在上海当时他搞超级工厂的时候，那李强是全力支持啊，而且几次啊，李强都在现场去给他站台，包括他在疫情3年的时候，关于他上海超级工厂啊，李强还跟他做视频会议啊，所以他一直想直接见到李强，跟李强说建第2个超级工厂的事情。因为李强现在当总理了，那不一样了，毕竟不是上海市市委书记这个角色了啊，所以呢，秦刚有可能是他见不到李强啊，那么相当于代表李强去跟他见个面，因为毕竟秦刚也是国务委员副国级嘛，那比一般的部长级别比较高，也相当于礼遇了马斯克，对吧？这是一种可能啊。第2种可能，更重要的是，就秦刚接见马斯克的那番谈话本身呢，实际上令人意味深长，因为秦刚实际上是在借马斯克向美国政府喊话。大家看一下，秦刚在接见马斯克的时候就讲什么呢？说中美这2个国家呀，就相当于这驾驶汽车，是吧？这驾驶汽车啊，要善踩刹车，啊，不要搞危险驾驶。然后呢，在关键的时候要踩油门，因为马斯克是搞这个新能源汽车的嘛，他用这样的一个比喻就非常形象。但其实他针对的不是马斯克，针对的是中美关系。为什么秦刚要见马斯克来表述中美关系呢？因为中美这一段时间关系也比较紧张，最近一段时间，这美国跟西方7个国家搞到日本密谋，是吧？老想跟中国脱钩，是吧？那这个秦刚就说了，那我们坚决反对中美之间脱钩啊。所以他接见马斯克就明确地告诉美国政府，他说你看了吗？中美之间不能脱钩，而且你也脱不了钩，你能管得了你们的马斯克吗？马斯克虽然是美国的企业家，但是你看他还是到我们中国来投资了，继续在中国来发展经济，而我们呢又对他欢迎有加啊。更重要的是，其实秦刚是想跟美国政府递话，递话的意思是什么呢？中美之间呢虽然有斗争，虽然有分歧，但是啊，最重要的还是有一些共同利益。这个共同利益就是说什么呢？你中有我，我中有你，你需要我，我也需要你，所以咱们别提脱钩。马斯克呢也很聪明啊，现场提了一个什么呢？说中美之间的博弈啊，这个啊有很大的共同利益，这个东西就相当于连体婴儿啊。马斯克，你别说多有悟性啊，这连体婴儿的这么一个比喻，立刻就获得了中国政府的高度赞扬。你想想，把中国和美国比喻成连体婴儿，那中国政府多高兴啊！因为虽然说中国和美国之间那是意识形态2大阵营的这个对手啊，但是现在的经济上确确实实是你需要我，我需要你。至少中国政府认为中国是非常需要美国，所以呢，秦刚接见马斯克那是项庄舞剑，意在沛公啊。为什么这个时候迫不及待的要向美国喊话呢？其实这里也有一个背景，就是这1年来啊，这中国的经济确实压力比较大呀。你看看现在的年轻人的失业率都有20%了，那失业了之后没有工作，那这个社会上那就是个不稳定的因素啊。再你看看，这个现在人民币又重新跌破了7.1呀，为什么人民币汇率会这么跌呀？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说明外贸压力大。如果外贸的形势特别好，也没有必要把人民币贬值吧。那你外贸的压力大，说明什么？那你说明你现在整个中国啊，对外贸易的环境不好了。如果要是跟美国啊，跟这西方国家的外贸环境好的话，那也不至于现在需要用人民币贬值的方式来刺激出口嘛。所以在这种情况下，秦刚呼吁啊，中美之间不要脱钩，是吧？也不能脱钩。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背景啊。中方一向欢迎包括马斯克先生在内的各国工商界人士访华，更好地了解中国，推进互利合作。中方也坚定地推进高水平的对外开放，致力于打造市场化、法治化、国际化的营商环境。我们乐见外资企业在华投资兴业，深耕中国市场，共享发展机遇。就是这话题啊，我也想往前讲一讲啊。
我个人觉得啊，其实中美之间的博弈，也包括中国跟现在西方国家的这个博弈啊，可能还真就做不到脱钩。虽然中美之间这2年啊，你看啊，这个政治上的摩擦不断啊，但实际上外贸的总额一直在增加的。而且呢，中国经济跟世界主要经济体之间确实已经形成了你中有我，我中有你的这么一个局面啊。这次马斯克访华预示着什么呢？事实上，西方国家的政府啊，你想脱钩你也脱不了。那马斯克就不会听美国政府的嘛？你美国政府你总不能出台一个法律禁止马斯克到中国去投资吧？你做不到，对不对？因为马斯克的这些所有的汽车啊，它也不涉及到国家安全，那你美国有什么理由禁止马斯克在中国投资呢？事实上，西方国家的政府是难以做到彻底脱钩的。所以我的观点是，可能从西方国家角度来讲啊，可能必须要想到一个在未来的20年到30年，你得建构一个跟中国不脱钩的情况下，怎么能够跟中国打交道的模式。所以我觉得现在网上那些说脱钩的啊，都不现实，也做不到。而且你把一个不切实际的这样的一个目标摆到这儿啊，其实也是非常有害的。所以我觉得现实的做法是，就必须建立在一个不脱钩、难以脱钩的情况下，怎么能跟中国打交道？这个是摆在现在啊，美国政府也包括西方国家啊，很多政府面前的一个需要处理的比较难的问题。Thank you for being here late at night. I would like to just very much congratulate you on the amazing work that you've done. It's been incredibly impressive how you have been able to overcome. 接下来我要讲一下，这马斯克啊，虽然这几年啊，通过中国的市场啊，为特斯拉的发展啊，带来了非常强劲的这么一个动力吧。为此呢，马斯克啊也说了很多令中国政府非常开心的话。Policy of China is that Taiwan should be integrated. One does not need to read between the lines. I think there's some inevitability to the situation. 他接受访问时候，他说啊，这个台海冲突不可避免，所以他认为到时候真的发生冲突啊，特斯拉上海厂受到牵连，苹果公司深陷困境，全球 GDP 啊可能就因为两岸的这一个开打衰退30%。所以他的解决方案是什么呢？来看到我们特别强调，他建议把台湾啊变成中国一个特别的行政区。为什么有人说马斯克是马政委？你看这话说的。这在国际上要是说别人的话，这台湾肯定上下都声讨他了。但他是因为是个商业巨子啊，一般人拿他也没办法。但这话明显站在中国政府的立场嘛，别人都在谈普世价值，他从来不谈。然后他还说中国的超级工厂搞得好，工人愿意加班，是吧？这个都是这个亚克西，是吧？另外一个呢，你知道前一段时期啊，这马斯克还在中国网信办办的一个杂志上发表了一篇文章，据说是中国的网信办邀请他发表的。他这篇文章呢，内容上倒也没太大问题啊，就讲了科技创新对人类未来社会的影响啊，本身也没有任何意识形态的色彩。但是你想想，马斯克这个名字啊，在中国网信办办的杂志上发表文章，那毕竟是一个象征啊，你相当于马斯克给中国的这个网信办站台啊。但是你想想，马斯克收购推特什么目的啊？他不就是想构建一个言论自由的市场吗？他把那个川普的账号都给恢复了，对不对？但中国的网信办是一个什么部门？是专门打击言论自由的部门呢？你看马斯克为了他的商业价值，跟中国打交道的过程中，他确实啊做了很多啊跟他自己内心价值观不一致的行为啊。他毕竟是商人嘛。So I want to move on to when China. I want to stick with China for a second. You're operating there, selling there. What do you make of what they're doing to the tech entrepreneurs there, the tech moguls? Well, Where is Jack Ma? Where is Jack? Do you know? No, I'm curious. 我在这里也想提醒一下马斯克啊，你也别太相信中国政府。马斯克，我不是说句心里话，他的
现在从创业开始到现在啊，做的这些事情啊，他如果是中国国籍啊，他可能已经被抓起来啊，无期徒刑好几次了。你想想吧，他搞那个 PayPal， 那 PayPal 是什么？那是扰乱中国的金融监管政策啊，绕开整个中国的这样的一个金融监管体系，可以中人民币跟美元自由兑换，是不是？那在中国就是属于扰乱金融秩序嘛，甚至有可能是投机倒把呀，对吧？马云他就不敢这么干，你敢把支付宝直接转换成美金、转换成日元吗？不敢呐。但你的 PayPal 他就敢，这是第一点。第二点，他还研发这个全自动驾驶汽车，那刹车片质量也不太好，动不动就失控了撞人。那按照中国的法律规定，这就属于销售啊有害物品罪啊。你想想，把它收拾了，其他的厂商不就发展起来了吗？这是第二个方面。第三个方面，他还搞星链，这星链是最可怕的。星链发到地面上之后啊，就有可能不用翻墙，用手机就可以登外网了。那你想想，这是什么？这是危害国家安全罪啊，这是煽动颠覆政权罪啊，这是间谍罪啊！你想想这星链，你在中国上空你随便溜达，中南海干什么事情你都看得一清二楚了，是不是？我估计给他安10个无期徒刑都够了。最后一个，他还想移民火星，你知道吗？一般人鼓励中国人润到美国去都犯法，他都鼓励现在的人要润到火星去。所以我在这里要讲，马斯克所做的所有的行为跟中国政府之间的价值观都是背道而驰的。你别看他们现在啊，这个因为互相利用啊，想要在一起做这些事情啊，但是本质上来讲，他们是同床异梦啊。所以我在这里头也想劝劝马斯克、马政委啊，你不要把你所有的事情啊都压在了中国政府身上。你要是把这个东西全部投靠到中国政府，万一中国政府做大了，哪一天这卸磨杀驴的故事啊，我希望啊他能够明白啊。Does the foreign ministry have a restriction on staff driving Teslas? 外交部对是否限制员工驾驶特斯拉的车辆，是关于这个车智摄像头的安全担忧。你说我们有什么限制？请你使用话筒。我没有听清楚你的问题。Is there any restriction on staff at the foreign 外 ministry 交 who 部是 drive 否限制 Teslas, driving 员 those 工 Teslas 驾驶 into 特 foreign 斯拉车 ministry 辆进入 buildings 部 due 内， to 因为 concerns about 内置 cameras 摄像头的安全担忧问题？你是说特斯拉的车？我不了解有关的规定，但是我们都知道，特斯拉的车是装有摄像头的。